男人看着他，张了张嘴，最后还是没能说出什么来。他只是喃着，是有希望的。魏无羡突然觉得无力，很无力，像是抓住了一条涂满油脂的绳索，再怎么努力都攀不上去。他想为那个年纪轻轻的生命做些什么，可又什么都做不了。他深深地看了眼那两个低着头负隅顽抗的人，最后什么都说不出来，只得转身回了手术室。温情看着有些垂头丧气的魏无羡，对他挑了挑眉，仿佛已经预料到了结果。准备手术，洪亮的女声响起，手术灯亮了起来。温情和蓝忘机熟练地配合着手术，一旁的魏无羡虽知不好，却还是问道：“你们早就知道了？”蓝忘机道：“是。”魏无羡道：“那为什么还要叫我去做无用功？”蓝忘机抽空抬头看了他一眼，魏无羡说不上那是一种什么样的眼神，可他却有种直觉，他可以看穿自己。蓝忘机没有回答，反问他一句道：“你出去之前，可有觉得那是无用功？”魏无羡噎了一下，他非但没有觉得是无用功，相反还信心十足。温情这时候终于开口了，他的声音听上去是笑着的，他道：“你还是太年轻了，多见几次就知道了。答应的人第一次就答应了，没那个想法的你说再多也没用。”魏无羡也知道这个道理，其实他之前实习的时候就知道，医生确实能够治病救人，可这是个为人服务的行业，他们只能提供建议，但究竟要怎样来，还是要听家属的意见，他们没有自主权。要是有一天真的医生可以依照自己的想法来救人，想来也不会有那么多的闹剧惨剧发生。只可惜这不是今天。温情连头都没有抬，却敏锐地感觉到了魏无羡的一点点低气压。不得不说，女人的第六感有时真的是准得可怕。她说：“你也不用觉得我们不作为，该做的我们都做了，剩下的都看他们了，我们都已经尽力了，再纠缠下去恐怕还要出事的。虽然说明哲保身有点猥琐，可总比城门失火要来得好。”这话说得不错，医生给出建议，患者下个决定，多么和谐，多么完美，谁也不欠谁的，各司其职，各终其守，谁也不干涉谁，对哪方都好。魏无羡轻轻叹了口气，回过神来继续观摩着。手术很成功，患者家属千感恩万感谢，这才跟着推车回了病房。魏无羡与蓝忘机并肩走在走廊里，谁都没有说话，但蓝忘机能看出，他其实心里还是不甘，可再不甘也没办法了。他们做医生的，帮人保命是不错，至于是怎么保，就不是他们所能掌控的了。所有的医生以后都要明白这一点的，但蓝忘机不希望他这么早就理解。魏无羡注意到他的视线，调侃着笑道：“这么看着我做什么？难不成是迷上了？”听他又开始口无遮拦，蓝忘机刚生出的一点想要宽慰他的心思都没了。他狠狠地剜了魏无羡一眼，走得更快了。魏无羡看着他的背影，放下惆怅，继续跟了上去。不久之后，这个病人出院了，但很快他又回来了，原因很简单，癌症复发了。这次已经不仅仅是腿的问题了，还有肺部的转移病灶。他们没力气再折腾下去了，治疗的稍稍好了一些就又回去了，如此反复几次，直到后来魏无羡再没见过他们。此时距离那场手术已经过了将近1年的时间。魏无羡坐在蓝忘机对面，筷子不住地戳着餐盘里的饭。蓝忘机看着他将米饭挑出去的举动，忍了忍，还是没忍住道：“好好吃。”魏无羡哦了一声，这才坐直了好好吃饭，可刚吃了没几口，他又开始唉声叹气。虽然蓝忘机一直秉持着食不言的良好习惯，可跟魏无羡共食1年，这个要求多多少少还是放宽了些。他从容不迫地咽下口中的饭，这才开口问道：“怎么了？”魏无羡眼睛一下子亮了起来，他往前凑了凑，看着蓝忘机，小声而八卦地问了句：“听温情说，先前那个病人再没来过了？”蓝忘机伸手抵在他的额头上，将那张离得过分近的俊脸推回去几寸，然后才点了点头道：“是，听说是经济问题。”魏无羡长长的哦了一声，也不知道是惋惜病患还是惋惜自己的偷香行为又没成功。他吃了2口又道：“你说他治好了吗？”蓝忘机已经吃完了，他拿出手帕擦了擦嘴，然后才道：“你觉得？”魏无羡神秘兮兮道：“够呛。”蓝忘机道：“
说罢，他端着一粒不剩的餐盘走了出去。魏无羡看了看他的背影，又看了眼自己一团乱麻的桌面，最后风卷残云的塞完最后一口，跟了上去。蓝湛，你等等我。中间部分违规发不出来，跳过了哦。一方狭小的空间里，他们紧抱在一起，仅有的一道光影投射在颊侧，尘埃可见，上下翻腾，耳畔是嘈杂的声响，有哭声，有喝声，可他们不在乎，什么都不在乎了。世界空灵，声响由近及远平息而去，他们胸膛相贴，呼吸交缠，湿润的水汽喷洒在彼此的耳边颈侧，像是汪洋浮沉中两个奄奄一息的人，对方是彼此的绳索，松不得，弃不得，是命，也是救赎。不知过了多久，魏无羡听到有人撞开了木门，在叫他的名字，是江澄。他这才从恍惚中回过神来，拉着蓝忘机的手，小心翼翼地从衣柜里钻出来。里面的空间实在太小，两个人又是一番折腾表白，浑身上下早已凌乱不堪。当然已经没人在意这些了。江澄看到他出来，这才松了口气。他伸手一拳打在魏无羡胸口，骂道：“你倒躲了个好地方，老子一来没看见你，还以为你被砍死了呢。”这一拳跟开玩笑似的，不痛。魏无羡白了他一眼，道：“我要是被砍死了，你怕是看见的第一个就是我。”江澄嗤了一声，还待再说些什么的时候，却突然盯住了魏无羡的脸，然后见鬼一般变了脸色。怎么了？这么看着我干嘛？魏无羡下意识摸了摸自己的脸颊，心道他刚刚在柜子里也没和蓝忘机干些什么，这是个什么表情？没被伤着，难道还破相了不成？这人还会隔山打牛？这人一旦活过来，嘴上就没个把门的，什么有的没的都要说两句。蓝忘机无奈地笑了笑，低头跟他说些什么，就出去了。魏无羡应了一声，乖乖地目送他出去。而江澄在上上下下打量他一顿之后，突然奇道：“你也没尿裤子呀？”可魏无羡呛了一口，蓝湛还没走远呢，这个人胡说八道些什么？他捡起自己本来就没有几斤几两的面子，骂道：“你乱七八糟说什么呢？什么尿裤子？你才尿裤子！”他说着就要上去抽江澄，却被对方提前躲开了。那你怎么哭了？哭了。魏无羡满脸疑惑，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就突然想起了刚才手上的触感。这是他刚刚感动流下的眼泪啊！怪不得他刚刚摸到脸上有什么东西湿湿的，感情是泪啊！魏无羡的脸一下子就爆红了，这他怎么好意思往外说？难道要直白的说刚才蓝忘机跟他表白了，他一下子没控制住就哭了吗？妈的，这也太丢人了吧！于是魏无羡看着江澄，没好气道：“我提着菜刀追在你身后，看你怕不怕？”